竹子呢，一般啊，我们除了画这个晴竹啊，就是仰竹、倚竹、垂竹之外，那竹子还有这个比较特别的画法，就是说画风竹，风在吹，随风摇曳啊，竹子随风摇曳，姿态非常优美，而且竹子呢，它很这个很那个强韧，它的竹子的纤维很强韧，它随风摇曳不容易折断啊，这个就是。这个画风竹，那风竹呢，最重要一个重点就是说，我们在画风竹的时候，这个叶子就是要同一个方向飘。比如说从左边吹过来的风，当然你就要往右边的枝干啊，什么小枝啊，就往右边倾斜过来啊，就是要顺着风向就对了啊。这是一个当然一个最起码的一个重点。另外呢，这个叶子呢。我们画的叶子有时候也可以，这个叶子因为风吹的话，这个尾巴的地方有时候会有转叶啊。那转叶的话，就是要一气呵成。这个写意的话很讲究，意到比不到也没关系，有时候中间没有连在一起也没关系啊。意到最重要啊，就是写意画，有时候在运笔上可以意到而比不到啊，但是呢，不能是事后不要一气呵成。那画风竹，当然呢，硬笔呢一定要这个要很讲究这个硬笔的这个骨气，还有这个力道要很强劲啊，才更能够表现这个风竹的这种气势啊出来。我们画写意的竹子。用的纸是生宣纸，生宣纸就是会吸水的这个宣纸。那毛笔呢，我们可以选用大蓝竹，属于蓝好的毛笔。那画一根竹竿的话，一定要把笔洗干净，笔尖沾墨，然后一根竹竿要一气呵成，不可以说因为没有水了再重新再沾墨。然后，因为我们是要画晴竹的这个风竹，所以我们先把这个小枝画出来，这样才能够再添叶子。那画这个小枝，因为这个竹子的这个代表这个风的方向是往右边吹，所以呢，整个竹干啊、小枝，我们都是要往右边倾斜。那这个竹子的小枝长从节的地方长出来是错生的，就是说这个节往左在左边的地方长，那上一个节就是往右边的地方长，那再上一个节就是左边的地方长。然后加叶子的时候，我们就先从这个最尾巴的地方的叶子，而且画得比较大一点。那画大一点的主要的用意就是让尾巴地方的叶子比较有分量。那分量的话，就是往下掉的感觉，有那一种不确定的这个重量感的感觉。那自然它往下掉的那种感觉，让你这个枝呢就会有动态出来。那这个竹叶的话，有时候风吹它尾巴会转折，所以我们在运笔的时候是要一气呵成，就画竹叶的话一气呵成的，不是后来再补的。我们在画竹子的这个每一个运笔每一个包括小的枝啊，包括这个。大的竹干叶子，我们都是要旋转起来画，这样你才能够自由的发挥，而且是训练自己这个运笔的这种能力。加叶子的时候，也是要注意它的疏密。
画这个群组的这个风组也是跟画群一般群组一样，一直都是用中空画出来。那中空表现出来的线条比较秀气，比较俊秀，那适合画这种小品种的这个群组。那群组也又称为仰竹，就是叶子是向上的。这是一种比较小小的品种的竹子。现在就是完成了这个一个小品，就是用群竹来画的风竹。接着我们就要再示范另外，就是画羽竹，也是垂竹的风竹。首先也是一样，我们先把竹竿画起来。那竹竿也就是要决定你这个风吹的方向，因为竹子呢它很坚韧，而且它的竹竿很有弹性，它会随风摇曳，风吹它会弯曲。那画这个叶子呢我们竹竿画完，就是要先画叶子，这个跟群竹不一样。群竹你不先画小枝，叶子没地方长。那羽竹呢，一定要先画叶子，最后再补小枝。那叶子要补在哪里呢？你要先胸有成竹，要先构想好。在组合的时候，叶子的组合要注意它的疏密。画羽竹的时候，叶子的大小都要一致，因为它都长好垂下来的。当然，羽竹也有这个刚刚长出来的叶子是向上的。我们上一集就有介绍这个综合的画法，就是画羽竹，那也有新长的叶子组合在一起，这就是一个完整的一个羽竹的这个生态。当然，你要画竹子的时候，一定要先去观察竹子，先了解竹子的生态就是我一直提倡的一个再写生的精神。所谓的再写生，就是要像以现代人的眼光、现代人的这个美感去先了解这个植物的生态，然后我们了解它的生长结构，我们再来画。那有写生呢，我们透过写生呢，我们去了解它的生态，而且去观察，仔细的观察它的如何去生长的。这个构造，那这样的话，你再来画的时候绝对是下笔会很肯定，因为你了解它怎么长的，不会画错。这个国画呢，尤其写意画不可以似是而非，而且呢。更可怕的是积灰成市，因为大家都这样画，所以都跟着这样画。那一般人看久了，以为都是这个样子，那其实是大有文章的。那现代人，不可以再鸵鸟。那这一个枝上的是一个，一个。宾主之间的一个宾的位置，所以它画淡一点。
竹子是四君子之一，那这个在硬笔上一定要记得，一定要很肯定有力啊，就是有点像气功一样，我们把力量灌注在笔尖，不管你是画细细的小枝啊，还是粗的枝干啊，都是一样的，把力量灌注在笔尖，然后画出来肯定又有力的这个啊运笔，表现竹子的境界高峰，这种不屈不挠的精神出来。